自古怕人不怕鬼，从来说鬼是说人，你可来了。丈夫横尸路边，身上的钱财却一分没少。同一天晚上，妻子竟毫无征兆地上吊自尽了。他杀和自杀同时出现在一对夫妻身上，这到底是巧合还是另有隐情呢？蒲松龄在《聊斋志异》里记录了这么一个发生在他老家淄川县的案子。案发地叫西崖庄，被害人贾某的尸体被发现的时候倒在回家的必经之路上，一刀毙命。报案人是贾某的弟弟，当时淄川县令叫费一指，接到报案之后十分重视，亲自带队到现场查验。初步验看的结果显示，贾某的尸体倒伏在路边，致命伤干净利落，周围也没有留下太多的痕迹，可见凶手他并非是临时起意，而是有所预谋。鉴于当时的治安情况，这很可能是土匪拦路劫杀。但是很快他们又发现了一个明显的疑点，死者的腰间有一只钱袋，据贾某弟弟指认，这正是贾某随身携带的东西，但是里面的5000银子分文未动，这又不像是谋财害命了。与此同时，贾某的弟弟还透露出了一个消息，他的嫂子，也就是死者贾某的老婆，案发当天的夜里在家中上吊自尽了。丈夫横尸，妻子上吊，夫妻二人同日丧命，案情突然变得扑朔迷离起来。你觉得这二者之间有没有什么关联呢？费大人按惯例叫来当地的地保询问，却并没有得到任何有价值的线索。他呢，没有贸然动刑审讯，而是遣散了众人，只命令地保多加留意可疑线索，每10天向他汇报一次。当然，这时间一长，案情毫无进展，汇报工作也就逐渐松懈了下来。这期间，贾某的弟弟多次到县衙闹事，指责费大人不作为，没有权力破案。费大人听了很生气，把他轰了出去，给出的回答是，报案人连个怀疑对象的名字都说不出来，难道要让官府挨个拷打无辜群众吗？贾某的弟弟迫于无奈，只好先回家安葬哥哥嫂子，至此调查一度陷入了僵局。时间很快来到了半年之后，就在人们快要忘记这桩案子的时候，转机突然出现了。契机是一场看似毫无关联的小案件。有一天，县衙抓了几个拖欠钱粮的乡民要当堂问话，其中有一个叫周成的，害怕挨打，上得堂来赶紧说欠的钱他已经凑齐了，只是还没来得及上缴。说着呢，解下腰间的包袱呈给费大人清点。费大人拿过来点完银子，果然分毫不差，看似随意的就问了他一句，你家住在哪儿啊？周成赶紧回答，大人，我是某某村的人。哦，某某村离西崖庄有多远呀？大概5-6里吧。大人，您问这干啥呀？去年被杀的贾某跟你什么关系呀？周成一愣，摇头道，贾某，我不认识。费大人突然一拍惊堂木，啪，人是你杀的，还说不认识。周成刚开始还极力否认，但是一番刑讯下来，终于松了口。随着他的交代，原本散乱的案情很快被穿了起来。这事儿得从贾某的老婆王氏说起。案发前的几天，王氏和丈夫吵了一架，起因是她要去走一家亲戚，但是没有拿得出手的首饰，就想让贾某去问邻居借一借。贾某没答应，事后王氏还是瞒着丈夫去借了一只钗子，走亲戚那天偷偷的就带上了。从亲戚家离开的时候，他特地把钗子取下来，用包袱皮卷好了，放在袖筒里。可回到家，他却发现钗子没了，连同一起不见的还有那张包袱皮。王氏吓坏了，不敢告诉丈夫，又没钱赔给人家，后悔了，死的心都有了。当天晚上，贾某有事外出，王氏因为天气炎热，再加上心情郁闷，就一个人在院子里打地铺睡觉。没想到
半夜三更，有人跳墙进来，企图对他不轨。王氏刚准备大喊，那人急忙捂住他的嘴，从衣服下掏出了一样东西。王氏瞧见那东西，当时就愣了，正是不见的钗子。这淫贼谁呀？就是周成。原来王氏回家路上把钗子弄丢了，被他给捡去了。他早就对王氏有非分之想，知道这东西十分的珍贵，对王氏肯定很重要，就趁贾某外出拿了钗子来威胁王氏，逼他就范。眼看被人抓住了把柄，王氏不得已啊，和周成就发生了关系。办完事后，周成如约把钗子还给了他，但留下了那张包袱皮，说要当个念想。王氏又羞又怕呀，叮嘱他以后千万不要再来了，说贾某脾气火爆，万一撞见了，这搞不好要闹出人命了。没想到周成先生气了，说那钗子拿出去随便卖，换了钱都够他去妓院玩好几个晚上，可如今拿过来给王氏，哎，只能睡一晚上，那不亏大发了吗？王氏怕他乱来呀，只好说自己不是不想跟他好，丈夫贾某身体比较差，经常生病，估计啊也活不长，不如从长计议，等他哪天死了，俩人再光明正大的过日子。这本来就是个缓兵之计，说说而已的，可没想到周成却当真了。他穿好衣服走了，走后没多久又折返回来，说已经把贾某给杀了，让王氏今天开始就跟他。王氏借着月光看见周成手拿一把短刀，身上崩的到处都是鲜血，当时就吓疯了，嗷嗷大哭。周成没想到他来这一出，怕暴露了，连夜翻墙逃跑了。剩下王氏知道因为一只钗子自己被污了清白，还害死了自己的丈夫，万念俱灰之下上吊自尽了。等到天亮，他的尸体才被来报丧的小叔子发现。查清真相，周成被拘押收监等候审判，大伙都佩服费大人断案如神，可谁也搞不清楚他是怎么看出来周成就是凶手的。你能猜出来他是怎么破案的吗？在众人的追问之下，费大人做了复盘。当初验尸的时候，贾某身上有一只钱袋，经贾某弟弟确认，那是死者的贴身之物，里面的银子分文没动，说明凶手并非谋财，有预谋的情况下，要么是仇杀，要么就是情杀。但不管怎样，都能肯定凶手和贾某一家认识。这半年多的等待，就是在等那个小黑突然消失，或者暴露出马脚。果然在收缴钱粮的时候，他注意到那周成包银子的包袱皮绣着一种很特别的万字纹，这种纹路用线颜色和手工他在另一个地方也见到过，那就是贾某的钱袋。要知道绣活这种东西往往都是女子亲手做给家人的，除非特别亲近，否则不可能有。可他问周成是否认识贾某，周成却说不认识，脸上还变颜变色，这一下就暴露了他的嫌疑。魔鬼藏在细节里啊，正是费大人不乱用刑罚，而且对细节的格外留心，才终于找到了夫妻双尸案的最后一块拼图，为死者沉冤昭雪。正所谓事之蛇语多旁略，牵连无分压语却，随在留心甚至故，宰民赦者当长遇。好了，这就是聊斋志异蛇狱其一的故事。我是猫猪，更多志怪奇闻咱们下期接着谈。